智能汽车究竟应该什么样子啊？很多朋友都很好奇这车开起来到底怎么样，我也迫不及待的想来开一开这台车。更像人的自动驾驶，自主的介绍车，感受到微操作，老司机的感觉，永不衰老的汽车，强调 OTA 的升级。我们要搜索到这个最难的车位，我们和左边这台车有多近？哇，他想一把刀进去哦！他这个很极限，很极限，让我自己听都很难说。碰到最后，应该就有这种细节的处理能力。Car Log 觉得很特别的一项功能，拍一个秋水共长天一色，落霞与孤鹜齐飞。这是我自动泊车里面倒车最干脆、速度也最快的一台车了。